温战斌会见立善考察的深圳潮人海外经济促进会会长周南玉行，畅叙乡情乡谊，共谋发展大计。曾丰宝赴朝阳区坑尾村广东汕头幼儿师范高等专科学校宣讲党的二十大精神，强调要立足本职，真抓实干。我是依托新时代文明实践中心所站，开展学习宣传贯彻党的二十大精神文明实践活动，推动党的二十大精神走入千家万户。医生提醒，接种新冠疫苗仍然是现阶段有效的防护手段，特别是老年人应尽快接种疫苗，包括加强针的接种。汕头市博物馆明天起展出部分三星堆文物，市民可近距离领略珍贵文物。各位观众晚上好，今天是2022年11月17号星期四，农历10月24，欢迎收看汕头新闻，下面请看详细内容。今天市委书记温战斌在市委迎宾厅会见立善考察的深圳潮人海外经济促进会会长周南一行，并与企业家代表进行亲切交流，畅叙乡情乡谊，共谋发展大计。副市长彭聪恩参加会见。温战斌代表汕头市委市政府对深圳潮人海外经济促进会一行的到来表示欢迎，向广大海内外潮人企业家一直以来对家乡的关心支持，特别是在近期汕头抗击疫情工作中给予的倾力支持表示感谢，并介绍了汕头经济社会发展情况。他指出，当前汕头发展迎来了难得的战略机遇期，全市上下正深入学习贯彻党的二十大精神，认真贯彻落实习近平总书记视察广东、视察汕头重要讲话、重要指示精神，按照省委省政府工作部署，坚定不移走工业立市产业强势之路，加快构建三星两特一大产业发展格局，不断厚植产业优势，改善城市环境，优化交通体系，扎实做好新时代桥的文章，统筹发展和安全，加快建设现代化活力经济特区，推动汕头在新时代经济特区建设中迎头赶上。希望深圳潮人海外经济促进会一如既往关心支持汕头，引领各位企业家多来汕头走走看看，了解汕头新变化，感受家乡新风貌，共寻发展新商机，进一步联结乡谊，团结潮商，反哺家乡，助力汕头办好第22届国际潮团联谊年会和第10届国际潮商大会，汇聚起海内外潮人共建美好家园的强大力量。周南代表深圳潮人海外经济促进会向汕头市委市政府长期以来对在外潮商的关心关爱表示感谢，对家乡发展致以美好祝愿。他指出，汕头是宜居宜业宜投资的经济特区，当前在新一届市委市政府的领导下，抢抓历史发展机遇，高效统筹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经济建设稳步推进，市容市貌日新月异，城市功能逐步完善，工作作风务实高效，营商环境不断优化，令广大潮商倍感振奋和自豪。深圳潮人海外经济促进会将时刻关注家乡发展变化，团结带领更多旅居外地的潮人企业家来汕参观考察，把更多信息、资源和技术带到汕头，在产业发展、城市建设、慈善事业等方面开展务实合作，进一步为家乡建设发展贡献潮商力量。11月16号下午，市长曾丰宝带队赴朝阳区海门镇坑尾村广东汕头幼儿师范高等专科学校宣讲党的二十大精神，并在广东汕头幼儿师范高等专科学校讲授思政课。在朝阳区坑尾村，曾丰宝与基层党员代表面对面交流学习心得体会，分享感悟收获。他强调，要深刻领会党的二十大主题是大会的灵魂，是党和国家事业发展的总纲，深刻领会两个确立的决定性意义，深刻领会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的世界观和方法论，深刻领会以中国式现代化推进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使命任务，深刻领会以伟大自我革命引领伟大社会革命的重要要求，深刻领会团结奋斗的时代要求，准确把握党的二十大精神实质。要结合朝阳区实际，立足本职，真抓实干，以实际行动贯彻落实党的二十大精神。
一是要坚定不移走稳走好工业立市产业强势之路，真心实意为企业排忧解难，帮助企业做大做强，不断激发经济活力，推进重大项目建设，特别是加快推动纺织服装及能源等稳当前立长远项目落地落实，加大招商引资力度，尤其要充分发挥乡贤众多的资源优势，利用乡情招商。二是要全面推进乡村振兴落地见效，加强农村人居环境整治和乡村风貌整体管控，加强农村基础设施建设，保护传承历史文化。三是要着力提升民生福祉，基层是距离群众最近的地方，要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多做对百姓有利的事。四是要全力营造安全稳定的社会环境，强化疫情防控，扎实做好安全生产、消防安全、防溺水等工作。五是要夯实全面从严治党基层基础，加强党的基层组织建设，实施好投雁工程，使基层党组织成为宣传党的主张、贯彻党的决定、领导基层治理、团结动员群众、推动改革发展的坚强战斗堡垒。在广东汕头幼儿师范高等专科学校，曾丰宝强调，要深入学习领会党的二十大精神的核心要义、丰富内涵和实践要求，坚定不移沿着习近平总书记指引的方向奋勇前进，努力成长为堪当大任的时代新人。当前汕头正以崭新姿态奋起直追，加快迎头赶上，天时地利人和兼备，有机遇、有平台、有优势，必将成为大家开创事业、实现人生出彩的广阔舞台。希望同学们勇挑时代重任，争做时代新人，爱党爱国，厚植情怀，见贤思齐，崇德向善，励志勤学，苦练本领，强健体魄，立志成才。要牢记习近平总书记嘱托，将理想抱负融入党和国家事业之中，在青春的赛道上奋力奔跑，争取跑出当代青年的最好成绩，努力成为社会有用之才，祖国栋梁之才，在实现中国梦的伟大实践中留下充实无悔的青春记忆。学习宣传贯彻党的二十大精神是当前和今后一个时期的首要政治任务，为全面深入推进党的二十大精神学习宣传贯彻工作，充分发挥各级新时代文明实践中心所占宣讲阵地作用，引导广大党员干部群众把思想和行动统一到党的二十大精神上来，把力量凝聚到党的二十大确定的各项任务上来。近期，市委宣传部、市文明办依托新时代文明实践中心所占，广泛开展学习宣传贯彻党的二十大精神宣讲活动，推动党的二十大精神走入千家万户，在基层落地生根，开花结果。今天上午，在回兰书院新时代文明实践基地，党的二十大代表、华能汕头海门发电公司员工季杰红以亲身经历、切身感受，宣讲党的二十大精神，鼓励大家结合工作实际，把党的二十大战略部署转化为务实有效的工作思路、工作举措和实际行动，坚定不移走好工业立市产业强势之路，为推动汕头在新时代经济特区建设中迎头赶上贡献力量。党的二十大报告提出，高质量发展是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的首要任务。当前，汕头企业要积极主动在现实发展新格局中增添新动力，激发新活力。我也将把深入学习贯彻落实党的二十大精神与汕头市委各项部署结合起来，宣传好党的二十大精神，带动更多干部职工立足岗位，创新创效，为汕头现代化活力经济特区建设，为国家能源安全保障贡献工人的力量。围绕工业立市、产业强势等主题，来自市工信局化学与精细化工省实验室、华侨试验区的青年党员代表分享学习党的二十大精神的心得体会。现场还开展党的二十大问答活动，加深大家对二十大精神的理解。作为新时代的特区人，我们要在落实二十大精神上身体力行，要在推动科技创新成果转化上不断攀登，在促进工业立市产业强势上积极作为，在实现新时代经济特区建设中奋勇争先。我将积极做好新时代侨的文章，深耕海外华文教育工作，讲好侨乡故事。党的二十大报告提出，加强和改进侨务工作，
形成共同致力民族复兴的强大力量。在澄海东里镇永定楼新时代文明实践侨批特色基地，宣讲人员充分结合镇地侨文化特色和创新，做好新时代侨的文章，向当地群众宣讲党的二十大精神，进一步发挥新时代文明实践基地宣传教育服务引领群众的功能，讲好汕头故事、侨乡故事，传播汕头好声音。我们将这个进一步的探花这个永定楼新时代文明实践侨批特色基地的教育优势，广泛的开展党的这个二十大精神宣传宣讲工作。在金平区金东街道百合园社区新时代文明实践站，宣讲员用接地气的语言宣讲党的二十大精神，激发基层党员服务百姓、为民办实事的热情和担当。下来继续发挥新时代文明实践站的主阵地作用，按照群众在哪、文明实践就延伸到哪的工作思路，打造群众学习贯彻党的二十大精神微阵地，推动党的二十大精神入脑、入心、入行。在龙湖区濠江区的新时代文明实践基地，社区党员干部群众、新时代文明宣讲志愿服务轻骑队、百姓宣讲团成员认真聆听党的二十大精神宣讲，表示要在日常工作中贯彻落实二十大精神，推动二十大精神家喻户晓、深入人心。阶段来呢，金霞街道是广泛的组织了新时代文明实践阵地，累计开展了党的二十大专题会议呢是16场次。我们还计划开展学习党的二十大精神知识竞赛、学习贯彻党的二十大精神专题征文等群众喜闻乐见的活动。那通过形式多样的推动党的二十大精神进社区、进学校和进商业综合体。接下来我将依托新时代文明实践阵地的功能，做好百姓宣讲工作，用群众听得懂的语言来接地气的开展宣讲，使党的二十大精神飞入寻常百姓家。11月17号，市十五届人大常委会召开第9次会议，市人大常委会主任向天宝主持会议，副主任刘辉、林希波、马翔、林曼，秘书长卢碧辉出席会议。市人民政府、市监察委员会、市中级人民法院、市人民检察院有关负责人赵志涛等，市人大常委会副秘书长、市直有关部门负责人、市人大法制委委员列席会议。会议传达学习党的二十大精神。会议强调，市人大常委会及其机关要深刻理解党的二十大的丰富内涵和精神实质，深刻把握全过程人民民主和坚持全面依法治国战略部署，全面履行人大法定职责，为汕头在新时代经济特区建设中迎头赶上贡献力量。会议听取市人大法制委关于汕头市合长制条例草案修改稿审议结果的报告，审议并表决通过汕头市合长制条例，会后报省人大常委会批准后施行。会议听取和审议市人大法制委关于汕头市潮汕菜特色品牌促进条例草案、汕头经济特区基层卫生服务条例草案修改情况的报告，听取市政府关于汕头经济特区内海湾保护条例草案的说明和市人大常委会环境资源工委关于汕头经济特区内海湾保护条例草案的审查意见。会议听取和审议市政府关于汕头市2021年本级决算草案的报告和关于汕头市2021年本级预算执行和其他财政收支的审计工作报告，关于汕头市2022年上半年预算执行情况的报告，听取市人大财政经济委员会关于2021年本级决算草案的审查结果报告，关于汕头市2022年上半年预算执行情况的初审报告，表决通过关于批准汕头市2021年本级决算的决议。会议还听取和审议市政府关于我市贯彻执行减轻义务教育阶段学生作业负担和校外培训负担工作情况的报告，市检察院关于汕头市检察机关开展控告申诉检查工作情况的报告，市侨务局关于贯彻实施广东省华侨权益保护条例情况的报告，听取市人大常委会教育科学文化卫生工委、监察司法工委、华侨外事工委对上述工作做审议意见、调研报告和检查报告。疫情就是命令，
本轮疫情发生后，全市政协系统闻令而动，迅速行动，同心合力，携手抗疫。疫情发生后，市政协党组高度重视，第一时间发出倡议书，号召全市各级政协委员提高政治站位，广泛凝聚共识，勇于担当作为，做好疫情防控工作的先行者、宣传者、实践者。我市广大政协委员迅速响应号召，在做好个人防护的前提下，主动就地转为志愿者，积极参与防疫工作，投身疫情防控一线的流调、维持秩序、派送物资、核酸检测、社区服务、防疫宣传等工作，用实际行动践行新时代政协委员的担当和使命。市政协委员马庆轩是防疫物资生产企业负责人，他带领员工加班加点生产防护服、隔离衣、口罩等防疫物资，并将总价值30多万元的防疫物资捐赠给一线防控人员。作为政协委员来讲呢，这是一个义无反顾的一个事情啊，所以这个社会有这个样的一个事情，这个疫情来了，那我们肯定是在冲在前面。政府有需求啊，需要我们的时候，包括一些物资也好，什么样都可以啊，我们都会义无反顾来尽力支持。然后最近也在准备第二批啊，也是准备好了，这应该明天就会送过去。市政协委员、汕头联通公司负责人吴伟斌也第一时间团结全体党员职工，紧急筹备防疫物资，组建支援抗疫党员突击队，奔赴朝南，以联通志愿红守护市民健康绿。在防控一线，他们勇担通信保障使命，以 5G 网络优势赋能科技抗疫。作为汕头市的一名政协委员，以及我们作为央企的通信企业负责，我们有责任有义务全力投入到这次汕头的抗击疫情战役中来。那接下来我们在前期组织的抗疫志愿者队伍的基础上，还会进一步参与到我们的社区的疫情防控的服务中来。同时我们也会进一步发挥的自身优势，特别是在网络保障跟我们的科技防疫两方面，进一步助力我们汕头的这种科技抗疫。市政协机关还迅速组建支援基层疫情防控工作梯队，支援朝南区霞山街道练南村，与基层党员干部和人民群众共抗疫情，以实际行动支援抗疫一线。据部完全统计，全市各级政协委员累计捐款捐物400多万元，捐赠口罩、手套、防护服、隔离衣等各类防疫物资近200万只套，参与疫情防控和志愿服务1000多人次。近日，国家卫健委发布关于进一步优化新冠肺炎疫情防控措施，科学精准做好防控工作的通知，要求有序推进新冠病毒疫苗接种，加快提高疫苗加强免疫接种覆盖率，特别是加强老年人群免疫接种覆盖率。医生提醒，接种新冠疫苗仍是现阶段有效的防护手段，特别是老年人应尽快接种疫苗，没有全程接种的应尽快补足未种的疫苗，包括加强针的接种。近日，记者在龙湖区人民医院预防接种门诊看到，有市民前来接种新冠疫苗，其中大多数人是打加强针，而有一些老年人也在家人陪伴下前来接种疫苗。今天是带我大伯过来打第二针，打针还是必要的，特别是老年人这个免疫群体。当前国内疫情防控形势依然严峻复杂，接种新冠疫苗仍是现阶段有效的防护手段，特别是对于60岁以上的老年人，在预防重症和死亡方面有明显效果。专家提醒，即便是长期居家的老年人也存在感染风险，应及时接种新冠疫苗，包括加强针的接种。基于我们公共卫生的角度，那么这一次的新冠疫情的传播链很多是在社区甚至是在居家的过程中出现了一些未发现传播链条明显传播链条的这些传染病例，所以老年人即便居家在家里那也不可能说我们会脱离社会传播链的这个接触，所以即便老年人在家里也要在没有经济症的前提下优先考虑接种这个新冠疫苗。实践证明，老年人接种新冠疫苗安全性良好，常见不良反应的发生情况与已广泛应用的其他疫苗基本一致，绝大多数表现为接种部位红肿、硬结、疼痛等局部反应，偶有发热、乏力、头疼等反应，
大多数是一过性的轻微反应，通常不需要治疗。我们这个龙湖人民医院这个点也接种超过33万人次的接种，所以在经过长达2年的这个新冠疫苗接种工作中，已经能够足够的证据体现这个疫苗是有效的、安全的。老年人群体他在接种新冠疫苗的时候，最好是能进行预约，由家属陪同，减少这个接种的等待时间。在接种完新冠疫苗之后，一定要有现场留观30分钟以上的这个过程。三星堆遗址和金沙遗址出土的文物是宝贵的人类文化遗产，其中不少是稀世珍宝。明天起到12月25号，部分三星堆文物将在汕头市博物馆展出，让汕头市民近距离领略这些珍贵文物的面貌以及古蜀王国的历史场景。现在让我们跟随提前探营的记者先睹为快。神秘而又瑰丽的三星堆文化一直备受大家的关注。三星堆文物从出土至今不仅带给了我们很多的惊喜，同样也带给了我们不少的迷思。而从明天起部分的三星堆文物将会来到汕头市博物馆和大家一起见面。今天我就先带大家先来探探点。一进入到展厅当中我们看到一件一件的青铜的面具，仿佛就已经在向我们诉说着古老而又神秘的古蜀国文化。此次文物展主题为理解三星堆，祭祀场景中的铜器、玉器与象牙、虎牙。其中来自四川广汉三星堆博物馆和成都金沙遗址博物馆的文物有14件套，一级文物有13件套。展览突出小而精，通过模拟场景和珍贵文物，让市民领略古蜀国祭祀文化的精华，感受长江流域与黄河流域青铜文明的交流与融合。在这次的展览当中我们除了看到有一些相关的文物展出之外我们还看到有一个核心的展区。这个展区好像是在模拟出一个虚拟的场景，在里面出现了有我们比较熟悉的像神树和大力人像等等。那这个展区其实带给我们的是什么呢？我也带着一丝好奇，接下来去问一问我们的展馆工作人员吧。我们眼前看到的这个场景呢，是我们通过 3D 建模的一个方式呢，1:1的还原了我们的一些珍贵有代表性的文物的一个情况，让观众可以更立体的去了解感受到当时的一个祭祀的一个场面有多壮观。这一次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馆际交流的一个机会，让观众可以在家门口就欣赏到这么一场精彩的文化盛宴。为提升参观体验，市博物馆还上新语音导览功能。按照防疫规定，市民入馆前需在汕头市博物馆微信公众号提前预约。因自救能力较低、住所消防设施保障不足等原因，在一定程度上影响特殊困难老年人家庭火灾救援。今年我市将加强这类人群居家消防设施配备工作，列入实践民生实事中的全面实施汕头沪圆通居家养老紧急援助服务项目，加以落实实施。近日，龙湖区的消防员来到龙翔街道周厝温社区，为特殊困难老年人家庭安装感烟报警器等设施，包括联网独立式烟感报警器、应急手电筒、求救口哨、灭火毯、干粉灭火器、火灾逃生面罩、家庭防火手册等，并详细地向他们介绍灭火器、逃生面罩的使用方法以及消防应急常识与技能。两手这个塑料袋就要拿两面了，那我像你对镜，家己都无手机好拍，唔知怎样买，家就等我家急救，需要要到处有人知，就大家袂担心啊。孤寡老人等特殊人群的火灾时有发生，也是呈一个上升的趋势。原因主要有3点，就是房屋老旧，还有消防基础设施的保障不足，同时呢，缺乏消防安全的意识和自防自救的一个能力。目前社区呢是有8户那个独居老人，这些独居老人呢，他基本上是不会使用智能手机的，然后求救的这个这个技能呢也是会相对比较弱，他们就需要这些智能的这个消防设施。市民政部门统计，
我市目前有特殊困难群体老年人2200多户，他们全部纳入消防安全保障范围。本年度合计实施保障的有1283户，目前全市已完成消防设施安装的有400多户。我们是后台有提供24小时的全人工的一个值守，一旦发生火情的一个预警情况的时候呢，我们第一时间可以接收到通知，做到一个早预警、早发现、早处置这样子的一个救援。各位观众，今天的汕头新闻播送完了，感谢收看。获取更多新闻资讯，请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和视频号。明晚同一时间再见。